嗯，那天在浴缸的时候，我已经安慰过他了。可是平时上班时我看不到他，你多照顾一下。我知道了，以后他再做这种傻事，第一时间告诉我。 你不是挺能耐的吗？都用上浴缸自杀了，这会儿你蒙什么头啊？我怕我变成什么下等女，别跟我在这儿演什么白蛇传，谁没失恋过？哭一场大不了就得了。离开我哥，你也算是脱离苦海。哎呀，别提你哥，你一提他我就浑身发麻，我就控制不了我自己。啊，好，不提。我不提他的话，你能控制住不想他吗？我当然可以了。 可以，那就好。我也是怕你闷着难受，你就先好好睡一觉，天大的事儿等醒了再说。那我走了。 说了不许动他。雨停了之后，我们好好的。